90%的人现在用空调用的都不太对。第一个，你就直接用抽湿模式，不要打开制冷模式，这样的话你的体感上会更加的舒服一些。不要问我怎么知道的啊，你自行去体会一下。第二个，你们温度也别调太低了，有的人一调就调到16度、18度，你这不是在调温度，你这是在保鲜呢，知道吧？你正常的调个25度到27度其实就可以了。温度每上调1度，你们家的用电量会下调7%到10%。第三条，出风口要往上吹，不要往下吹，因为热气呢是上升的，冷气是向下沉的。冷热空气快速交替之后呢，能让温度下来，也能让空调不正对着身体吹。第四个，别热了就开，冷就关，这样是最费电的。现在的空调都是变频式空调，你只要把它打开了之后，检测到室内温度，就会根据自身的工作状态来去调整的。第五个，第一次使用空调之前要清理一下滤网，之后每1个月呢也得要清理1次。如果说你现在在北京这种天气，又有柳絮又有灰尘的话，至少每半个月就得清理1次。第六个，开空调前后呢，记得要开一下窗户，要不然容易滋生细菌。